你绝对想不到，把杏鲍菇上锅蒸一蒸，出锅就能够变成大人小孩都抢着吃的美食，鲜香入味，比肉还要好吃。今天就花1分钟教会大家，记得点赞收藏好啦。我们把它放在盆子里，用清水清洗干净。洗干净之后我们就可以上锅，大火蒸个15分钟。这蒸好的杏鲍菇拿出来，先给它晾一会儿。等不烫熟了，就可以把它撕成小条，它的纤维和营养物质都不容易流失。把杏鲍菇撕成条之后，我们再给它这样挤干一下水分，接着就可以下入油锅，给它慢慢煸香。这个菇类呢，可是好东西来的，你要是会做的话，真的比吃肉还要香哦。全部炒到这种焦黄的时候我们就可以把它盛出来了。然后锅里留点底油。等油热了，放点蒜片、干辣椒、一点花椒，一起煸炒出香味，然后再把杏鲍菇倒回来。这调味呢，我们就放半勺盐、半勺白糖、2勺生抽，再来一点孜然粉提味，再撒上一把白芝麻，这样香味一下就出来了。最后再撒上葱段和香菜，翻炒均匀。我们这道干煸杏鲍菇就大功告成了，吃起来鲜香入味，特别有嚼劲，真的吃的比肉还要过瘾哦。